随着大兴国际机场正式投入运营，9月26日，新机场地铁线正式开通运营。这是中国第一条时速160公里的地铁线，从北端草桥站到机场只需要19分钟，且可办理远程值机。记者在地铁线始发车站草桥站看到，不少乘地铁去机场的旅客正在办理值机、安检和行李托运手续。特别方便嘛，就是我在换地铁的时候就能把行李托运走了嘛，就是在这个过程中就不需要再拿行李了嘛，然后上飞机的话也比较方便嘛。据了解，地铁草桥站建筑面积有66000多平方米，是目前北京已建成体量最大的地铁站。车站设有2层地下车库，站外新建5条交通接驳线路，未来它将与新建的北京地铁19号线共用，同时还将修建一条连接线通往地铁10号线。记者从现场获悉，新机场地铁线线路总长41.36公里，共设大兴国际机场站、大兴新城站、草桥站3站，是目前中国最快的一条地铁线路，时速可达160公里。旅客从草桥站出发，途经大兴新城站，到达终点大兴机场站，全程只需19分钟，实现中心城到大兴国际机场半小时交通圈的出行目标。首先，这条线是全国最快的一条地铁线路，这条线路160公里，时速全国没有，咱们是第一条。同时，这条线呢，积累了很多新技术的应用，比如说我们的自动驾驶系统，从车库出来，也要到最后回到车库去，不用任何人去操作它。这是现在咱们国内也算独立知识产权的一条运营这个自动驾驶的运营线。现场不少前往北京国际大兴机场的旅客也首次体验了机场地铁线。我今天去贵州出差，第一次坐的这个机场快线，感觉这个很平稳。昨天我查这个公交线路，还没有这个机场快线，今天我查就已经有了这个快线。那么今天的这个线路比昨天坐普通的公交和地铁要节省40分钟的时间。据悉，开通初期，大兴国际机场线最小发车间隔8分30秒。实际运营期间，交通部门将视航班夜间到岗情况，适当调整并延长运营时间，缩短发车间隔。极端天气、航空管制等导致的机场旅客滞留突发情况时，及时启动应急预案，保障旅客出行需求。更多精彩尽在中国新闻网客户端。